tender sculpture. Tongun Jitina na Dirsul Hummer Kirba concert tender ton bichuji chan baby. Sambarando bat hamchinander Walden Sav Lamaran Bochi, Dak Shore Bamir Damjuni, Quatin Chimburguni Gizonti. Scorson to dear to Salde Solo Conozan Dorsim Garavker Pamakara Jimbanya Herna. Sozra naunyo tirtona japsa so quarter lama namla solvan de zamam zibi jendun chorni tan tujilon stonyam bim tanga ba nokchda tambara ribi terjuchen korndi chukar tobel honchine ba trimit godzir javla solvan de Hipshakim Chinandola Gypsy Tiri, Timid Wood Zirion Tilla to Tirim Soda, Wodosalan Honchin and Namki, Namjuruba Jimmidalambi, Javla, Solovan, Pabanji, Tinawan Sugar, Tujin Trill, Drua Tarala, Judabi, Tida Honam Show. Dritz the Tondon on Honchin and Namjuruba. Jimmy the Jalvi, Muker, Solovan, Chester Jalvi, Tibo, Javal, Norster one sugar kawar, some one pound sugar dungal around to learn. Jimmy the Chuji, one bottle Solovan, Toma give dear Sanya Boton Mantle Manurungun Samantons at the Pa Lama dear Chuji Tambini Javla Solovan Sancho Jelancor Munjeremba Mala Economs Turkish Ton Bal Honchin Pa Garden alone should the Zoba Lim Tilson. We're meeting a one borough Solovan Tongider Gombi Shenleva Semlapo Semideriton Jin B. Rangelaston Ramba Gombi Trotzer Nipatan Hartulutinium Shadaba Orion Domirgela, one better church. Quet Tambi Jalmsana Salams at the Lami Javla, Sorva, and the Corson to give Shengi Labdorson. Don't get a gombar to Barashengi Lo, Rixelon Kishan Kamatalapi, Chuzo Domi Tramtanyo Baton. Conza Turkey, Moro Sige, Kim Chotamba. Ngai Jizon Jan, New Distam Drew Jalsa, Quartatani, Choman Sosoran, Kalachur Tonaba, Tartugo Dorjin, Chancellor and Gonzat, Woman Chigi, Yaji, Potrana, Tirsum Sergi, Kanji, Onid, Ransom Chirko, one some tons at the bar. Lama Namla Solvan Chesterazon Yelno Trabatan Northern Zembi Semnid Tolvatan Varde Watersalaramo Hibar Tirsum of Dirsa Namji Tugji Chindiran Tolvar Shenji Namkaton Nyambi Semchen Tamchiki Tondo Yon Bar Zobi Sanji, Skovji Yiki Ringata Damba, Chapter Dorjin Chanchimbo Compon, Katsin Danilla, Tobersha. The Tobersha is shit
Zubba Chimbo, Honchin Yetik Mondru, Tree Consom Lami, Jalontan, Zimdin Derni, them Jin, Chabrishipala, Tomar Laton, Varder Jonton, Tamar and Jukton Tan, Sumio Pali, Tombo Laton to Sonia, Nibar Jonton Shabak Capti. Tatilander Zubachim Bolhonchin Yentik, Tomoshan Gormondor Nam, Tomid Lamatam, Bijalgin Tirtavajan, Jitur to Shavandalaxam, Tomon Shea Mondo, Tomanangur Mondo, Yamlin or Musical, Nilan Poetata, Some Yopale, Titombo, Sonia, Niba, Tomanangur Mondo Shabak Camian, Niba Tomanangur Mondo La. Lam Tamchi Armedo Stiavsando Chata Tabachimbo Shanchim Chok the same Kiba Gastina Digdujan Dorji Sanhui Gomdi Tankin Sosa by Mandel Dadu Chichar Tochoba Cassili Sosa Stopi here around Jilapshavi Tapkin Tarsim by Lamin and Jerton to your ballet. Arnga Conte Tan Zani Tan Terran Caps Trupa Rangit Shenlipti Converses, Lamin Nanjit Chadan Chapak Camianos. 顶礼但根本上师，祈祷但根本上师，赐予以心相融之加持。愿尽虚空之际，一切有情即生皆能获得十生无知之金刚智的果位。为此，大圆满龙清心地潜心引导文。 普现上师言教与前行备忘录相结合而作宣讲，此又分为除首义、中论义、后戒义分三。首义宣讲完毕，今天所选的是论义。所选的论义乃是大圆满龙清心地供不供之前行，由无等上师无谬之口传而所作之笔录。此又分为三：共同外前行、不共内前行。修持正行之之分接近往生法分三。而第一宣讲完毕，今天所选的是第二：不共内前行。 不共内前行又分为诸僧道之即师皈依、觉入大乘、发殊胜菩提心、清净伟岸罪障、连修金刚萨埵、积累损阳之量之共曼斋乐、顿然断除思末之故沙利积累之量，自相续圣起正无智慧之究竟方便，上师瑜伽分6个科判，而前5个科判已宣讲完毕。今天所选的是第6，自相续圣起正无智慧之究竟方便，上师瑜伽引导。 Or that is the Zavlam Alger, the Nyams Lavala, the New Shapala, the Lama La Tin Gotserta, Lama the Drub Gotsel. Tabar Baksam, the Lama Latin, Gots Lama Drub Gots, Conte Shed, Tinanga, Chaperta, Tata Zubachimbook Lamchota, the Lama Kunala, Tini, Jet Shingi Lab, Gotselt, Corsiconte, Generis. 今天所选的是僧道上师瑜伽。那么讲解到上师瑜伽知识，那么就要依止上师之理，修持上师之理，三乘都要依止上师之理和修持上师之理。尤其是大圆满唯有依止上师而加持相续之理，之前已宣讲完毕。哦，他提到个lama的drub guna lama的drub路的啦，tombo 出生sal的巴当。 yanlag dumban berwatan pertsux sorwa dabatam tandi sachin nambaxam tunyak tinang tombo tsogjan sal dabad karts kond sonne tatera yanlag dumban berwar yanlag dumban berwa la shang sarwi yanlag de karts kond sonne tatera kaps ni ban choban berwi yanlag jambo tekavris 如此般的实修上师瑜伽，那么又分为明观资粮田和七支供和专心祈祷，而其中的明观福田已宣讲完毕。今天所选的是七支供，七支供当中的顶礼之已宣讲完毕。今天所选的是供养支。
예, 그 때는 니바 초반 비리 연락 샤바 갑치 초반 비리 연락라 무스 랭기 좀 조르위 초반 나를 만들기 디 회바터 르누 선샤 넘버 딱바 시르니 마프첸케 춘추던 몸추스 마송வர் 홈라 디 어묵틴 점 시디 이지 남카다 사즈 탐진 하민 초지 메토두피 마르메트 쳬자르제 라소바 다 젤미 칸타 옐크르타 긍가라바타 제스트 던타 타히 타get 어도르지 함모 찌득라소 바르커타 롬모 쳬퍼 샹칩 생화 근도 좀 초비 지선로바 트르고너리스 今天所宣的是供养之，如前面供曼迦勒的时候所说的，将自己拥有的财富以正规如法清净的方式，心里无有凝视的束缚，不带有矫揉造作、故意卖弄的心态而摆放真气，把它作为所缘对境。接下来就要观想宣花、熏香、酥油灯、香水、生锈等，以及无量宫地方豪宅、景堂、人王七宝。把吉祥徽、16金刚天女灯等轻歌曼舞、弹奏特有的乐器，将天上地上琳琅满目的一切人天供品，以最岁普贤菩萨的万变供养方式而做供养。예, 단 라민 남지 그 가르친 동부 tin tsogjan sala dab kartsi konde son omiyo yo na sam tin tsogjan sala dab tsirti konde son yo batart di lami namjirta tin tsogjan da sala dab ni di ndandala rang yanlag damba balkon daga yanlag damba bari jetina na kartsi konde shang tsari yanlag jambu da kartsi konde son ta 때는 초반 비리한 락점부 다들 그거 님 초반 비리 일도 가르즈는 초반 비리 일도 카르슨 그 라미난 지값스 속상도 살다 고너리스 那么之前所宣的是修上师瑜伽之时，首先要明观资粮田。那么明观资粮田以后就要做七支供，七支供当中的地尼支已宣讲完毕。那么今天所宣的是供养支。那么这个供养支供养的对境仍然是之前我们所明观的资粮田。예, 라미난 지들 디인던데 라랑 그 단초바 버고너리스 在之前自己要做供养的。这个카르슨 시간 살루 카르슨 콘트 어찌가 니마 몽고 바르트 자지 지바즈 시간 살루드 지난발라 지너 다 데른 초반 벌쓸때 지너리는 데차 소치자리 다 지금 나그 직치오 미히 다는 다 근데 이게는 요츠때 말을 지난발라 시之前的地尼支在几天当中详细做了讲解，而今天所宣的供养支，那么此等供养支自己虽然不懂，但是书中所宣般的为大众做讲解。这个지난발가 두아 zon다는 그 된 초반 버히지 그 구바다는 그 초반 버는 그 구바 다 요늘이지 那么希望大众也铭记于心，这样的话你们也会这个供养的必要，或者是能做到供养的必要，有如是的必要性的。对，这个你出版不是觉得我们的人格做你做事做不你那做你达西的做你做事这个그 니 톱실라 당 몸이 단디 초반데서서 다 밑에 모론
마히 탐미즈 인지 전들의 옛날에지 经二障圆满二字得到二生，那么这个供养之真的是不可缺少的，必须要大家要知道懂得的。哦也对，对的，对人对现的人，你说啥子年，这个啥子突然子呢？即使他出版的。但你出版不了严了，但的现代人个年那个即使人呐，对人个出版但这个用大把的不是过那意思。因此，如果今天就讲解此法，那么讲解知识，希望大众认真的听，认真的铭记于心。那么以后所听的、所铭记于心的，在供养知识，应该如理如法的做供养。哦也对，这个对人出版不是严了的，前南巴了，写，这个写前南巴个年，即使人的老人呐、马登呐，这个的，出版完毕呐，这个的都都有那么的事。而今天这供养之做讲解，你们也听，但是以后呢，就是说这个供养之没有如理解奉行的话，那就是没有很大的必要性了。对的，对的呢，这个考证人的，而且个考证人的呢，他马希诺，可是stjön有那的呢，马希诺stjön有那的呢，当然希人的，他。去马中呢，他的用的军情不哩，考证子女呢，是呢，这个呢，没好说呢，军，军那里呢，军那里读那里的呢，他的吃了你好在这个呢，得多少面的呢，得读那里考证子女，等等这个。choba mahina ber mahina stionerita hivjent choba mambino tatir dugyo na maris 诚如昨天讲解到，不懂得有没有过患，当然有过患的；而懂得，而就是没有如理去奉行，这个过患就更重的。也昨天做了比喻讲解到，那么然后或者说焚烧有没有个这个就是说，就是糟不糟糕？是糟糕的，但是火。就是这个水就燃成火的话，那么这个就更糟糕了，因为没有办法用其他的就是扑灭这个火的。如此比喻一般的，那么这个供养不懂有没有过患是有过患的，但是懂得以后没有去做供养，那么这个过患就更重了。也对，他可是这是个人，把马匹呢就要给他把。choba hivjen da mamchen na sto yak ziti hanama na nga tere chamo sim chettan ko sen da zere gata ala zesen terj daga ta tere din choba berjit rngus zendana songa ka rngus rinki chimjor choba daga ngar mandar jiti se kwa batart ngur tsangshan number tagba sirna ke mapchen ba daga tsunchi to ngomchi se mason var ze khum da daga amukten de she gonari is 不懂的话，当然有过患；而懂得没做供养的话，当然就是这个过患很重。那么好像是不是要对我做供养？必须要做供养啊？开玩笑的。那么总之就是前面在这个曼扎洛的时候所讲的，将自己拥有的财物以珍贵、如法、清净的方式，心里无有吝啬的方式，就是说把它摆整齐以后呢，就是说作为所缘的这个供养的对境。对。timda jai son da trawa khta so sa jai son chaka triset chopa mapristion chopa birik chopa biluk tagan chopa bina drubjon tsoksan jolu shat ta kon chopa chi segonre tanda za teranga
어레고다나다 너는 초반 벌습 때문에 레시고 那么有些就是说藏地的僧众，那么有些去汉地以后就说哦没有供养的过患，那么供养应该怎么样供？那么供养的方式这样以后，现在给我做供养，好像是不是这样？ 때문에 다들이 그 너는 응우스런 그 조류인 초바세들이 응우스런 그 조류인 초바 다 랑랑라 초바 응우스 처즈 조르나 그거는 뒤 초바的그 야람 비건을 했어요. 自己真是这是实际拥有的财物，那么这个财物就要用来做供养的。 무슨 조륜 초바 생기기 때문에 더 무슨 조륜 초바 더 나를 만들 그 뜻이 회바다르다 르누 zon신 더 넘버 따바 더 세르나 그 마프젠스 다야는 추고는레스 自己实际拥有的财物，如同前面供曼扎罗所宣讲般的，以珍贵如法、清净的方式，而心中无有吝啬的束缚而做供养的。我也对，这个的春去的몸추스 마송 와르즈这个흠건레스 추건레스 而此等供养就不应该带有教入造作、故意卖弄的心态，而应该做供养的。我也对。 팀은자리 단 초반버티 다소 뜬주고 먹던데 요건을 회나 우체가 거스 만들 그 다소를 그 점줄 윈 초바지가 그 점줄 랑라 르무스 점줄 윈 초바지 거스 만들 그 값스 르무스 점줄 윈 초바지디가 다 흑세를 다 무슨 흑세를 조르는지나 흑세 야란 조지들 더 르물 조르는지나 르무스 르물 금 쳐봐다 더 지금 다 림보치가 즈셔 야 더 무득 라소 바터타운더나 ранан журваю на тертаван чугу осон мусун журу тертаван журваю на тенч та тертав рмус те цамцы ранг журва маюта те маюна та тана хенлип 그 тота мандрипси бата ордолип 그 тота мандрипсини 그 시마 쯩마 그 지금 도르 쯩마 이안쳤던데 다 무슨 저와 다 저나 세르타르네 데르타 쯩즈 맘저나 다그 지금 켄립터 돌립 사더 도 시마 쯩마얀 쳤던 들은 쳤나 방요였던 적송이었는데 랑그 회나 자가스 자원즈 요다데 저나 그건 쳐도 마브라 시마 도름 쳤거든나 다뜨거티 총마도 속속한 요는 말이지 무슨 조린 쳐봐서 단 조르바 치 조나 다팀즈 고너리지 在供养之时应该有所缘的对境，那么供养之时应该以实际拥有的财物做供养的。之前我们在讲曼扎勒知识，那么就是自己所拥有的财物，比如说你有金子，那么以金子作为供养；那么如果有银子，那么就以银子作为供养；那么同样有奇珍异宝的话，就是用奇珍异宝就实际拥有的财物做供养。如果没有此等财物的话，哪怕就是在供曼扎时讲解到用这个石板或者是木板，用清净的沙或清净的石做供养，那么这样都是可以的。这样供养都是可以的。但是如果就是有这样，就是说很殊胜的，就是说昂贵的财物，而此等财物没有做供养，只是用这个沙或石做供养的话，这样的话无法圆满质量，反而会积恶质量的。我这人个준주림 초바싱 때링날 만적 디스 과바다르스 르무 상신 넘버 따바스타 고너리스
那么，如同这个前面在供曼扎是所宣班的，那么此等财物必须是要珍贵、如法清净的。也对。我上先生都觉得我不怎么这个那嘛都，做话这个乱嘛，个呢，这个 number 大把这个那嘛都 number 嘛大把这个年嘛的是。那么这个财物必须要是洁净的，而且是必须要清净的方式做供养的。也对。这个人啊，让来我不他会拿送要看写这个写写他他嘛写他一下子的呢，这个写那个子的呢，写没有那个写教我你有呢，他的写那个的门出。写教我的出的呢，他听牛人不马上啊，对么送啊看，或者呢，这个这个写是有那得的，这个常常是讲呢，或者呢，别人春嘛是个那样的这个出国呢，这春嘛个写啥的，那不个就啥讲我都也人出。马是啥讲马出呢？他听牛人不马上来是就听的这些。比如说这个财物要洁净，比如说你有纯金或者一般的金子，而这个纯金就是没有做供养，而用一般的金子做供养，那么这个是大的。小的，比如说蔬菜，那么蔬菜的话被这个虫吃过的，那么这个做供养，而没有用洁净的这个蔬菜做供养，应该是这样，就称之为好的，应该就称为是洁净的。也对，这个 number 大把生都觉得，他这个 number 马大把是个那对么这个这个是个，他这个会呢，这个是人这个是人个出的，那出去了，我的等出那的，对么这个的 number 马大把是那是。接着是清净，那么清净，比如说就是别人的财物偷盗的形式做供养，那么这种就称之为是不清净的。也对，会呢，对么这是。这个电出版的了，是那个马片是过那的事。那么此供养不应该被吝啬所束缚。也对，是那些都觉得他，有人出版新的有呢，什个呢，路当他们呢。听着了，他写那些人呢，听着人家嘛，有人出在这个什个当个路当特别有那是过那的事。那么这个吝啬就是说供呢，就是做了供养，而心中有放不下的，那么应该做供养之时，心中应该放弃，应该放下而做供养的。也对，写那嘛真不是。春去的我们去是马上来等着过那的，春去，当然我们去生都觉得。다 천치생 뒤지다 지 띠마마라 저지고 내리고 체체 이건도 있는데 다 지금 진지 있는데 요 천치생 몸치생지다 젠라 몸지는데 띠면다 마송은 지금 쳐봐도 그러지 那么供养之时不应该带有这个佯装或埋弄的。什么叫佯装呢？就是傲慢自居的，以一种傲慢的姿势，那么供养的，或者是埋弄。那么此等在供养之时都不应该居住的。呀，对，或者呢，他当然俺当然都开始的，俺当然都开始的呢。前两把是个俺这个谁这个满着是比开始的人呢？谁这个满着比样呢？第比那个什。我打的人，你这个看完了，这个看完了，看完这个电影是个蛮真比那么，他这个吃到哪有的？你们这个跌倒的，当然就不当过的，什么的，这个真正的是比当就的样呢，这纯粹是那是。那么，比如说，今天我坐在此处，而且有个弟子就是供养一个纯金的曼扎，而这个曼扎就是上师在这个寝宫当中就是一个人的，那么就是这样，就是不应该做供养，而在大众当中坐在法座当中之时，我就要做供养，那么以此方式做供养，就称为是佯装做供养。对不对？这个他这
会拿的人啊，谁个蛮子比较呢？你这个根的呢？你们是跟那样比的，你们忙这个快对的他说，他苦的谁个蛮子比他谁的，恰个还领过见着那人呢，什么的，一看是顿过那，чем个他比的，但是这个没这个什么的，个呢，对面这里呢，我们去些那些。那么同样的，这个曼扎是纯净的曼扎，要供养给上师。那么在大众当中，我就要买弄一下，让大众知道。那么大众很惊讶的，供养了一个纯净的曼扎。如果在房间里的话，很多人都不知道。因此，如果这一次方式去供，就称之为是买弄做供养。对面这这个对面这我们去些就对面这样的，但这个你这个你呢，几万人的这个呢，你那边呢对面这。자가 진짜 미니마나 몸진된다 요는데等于我们去就对面这些。那么有些人他本身他这个本质就是这样的，虽然这个财物不多，但是要买弄一下做供养。那么这种就称之为买弄做供养。对面这我们现在就韩国呢，对面这有的呢，然后你上午这个了，这个。다른 세르근데 자마음요티 세르근데 자카이데 틴디린 점바스처럼 등등진데 요다데 tinhoi 그렇게 점바스처럼 고지치가 말 지금 소나온 말 지금 나온 말다 지금 티 세르고 리고티 근디린 쪄카인 등등진데 tinhoi 이렇게 몸세네 팀다르스 那么比如说有些乞丐或者是没有钱财的，那么他就有个金戒指，那么他就说要买弄他的这个金戒指，并非是他的牙齿痛，他就用手扶住他的脸颊，就这样就称之为买弄。팀데 몸세 내가 팀데 연다나这个나가 뭐 제가 지금 닉시가 랑천 메디타서 제가 랑천 지역에 자꾸 청구타라 카버자는 말에 탕타라 지구선데 님의 산은 선데 아다 아시케데 초콜릿케 드린도 뭐다 던데데스 同样的，比如说以前手机很少的时候，有一个手机，就是说，那么他就不在家中打手机，就人多的地方就说故意卖弄什么，就这样就打手机，这个叫卖弄。对的，那就我们其实的，而且出版一的他说了，对的。这个这样子个，这个是现在的对面的年嘛日子。因此，这个供养的时候，别人说，哦哟，这个人供养这么多了，那么这样买弄也是不盈利的。对面的人的，那这个，我说年容这个年容这个，实际上十日有十日达到有，这个。사인도 코르선 속관속스 자와체가 니그치는 속관속 되게 그렇게 셔르때 자와체가 시동 거디가 랑코안 디셔르 요제 똥카냐는 말이네 되게 그렇게 야티 치즈고너고 자카 쓰기 연스 그 자와체가 요사는 사인 자와체 용이 되는 자와체가 용사데 자카 와르스게르 럭리스 그는 그에티다 데티타나 야르디 럭리니케 타나 타라반지 데치르서 데가타마 찬스관서 차간서 드리다데디다서 데커크 다셔르스던 거디 첸데yon 말 디아라 카 디 럭리드 카시 고네 아크 마르신 텐더스 어야제 아킨 럭리 네케서 싱텐디 셔르체가 고징던 톡톡톡이다데 토자이티 타란노 오 마인즈는 셔르크 쿠마 연스데 다자케 릭선데 데커케 더 마인스케데 야르티다데 다문스 요티타나 케나요 먹고스케데 와탈즈데 던던다게 데 몸스인데 팀다레스 比如说，以前就是兴隆有一家有个很大的酸府，那么这个酸府就是第二天就是说他们家就要念诵，就有10几个僧众，他就想在这个僧众之前买弄一下，他就说有这个这么大的酸府，因此这个怎么办？拿出来买弄给他们，好像有不如法不好，因此这个怎么办？就在僧众念经的地方，就在上面有这个他们堆的东西，那么他就把这个酸府就用这个毛巾就是搁着就放在中间以后，毛巾的边上就是出来以后，那么第二天僧众来了以后就说阿克把那个毛巾给我一下，那个僧众一拉，这个酸腐就掉下了，不是，原来是酸腐，就这样，那么这种就称之为是买弄。
对，对，我们会等等的这个，出版是比较松，我们对的，我们年的嘛的是个。因此，这个这样做就称之为卖弄，在供养之时不应该这样卖弄去做供养的。对，我们去是马上玩儿，很拉松，但我们去买的这个也来很过的意思。没有卖弄的心态，而应该摆放整齐的。对，很过的是，但那这个马很那手中的马的呢，很也话是很过的意思。应该摆放整齐，没有整齐的话，无法圆满质量的。因此，这个供养之事，那么供养物质应该摆放整齐。对，这个这个打算，该是个俺说是该是个上帝嘛的，让这个哥们吃这个将来的人体，这个这别人呢那这哥们这个，大家干事嘛的将小啊，但这当哥们这个像。ते मारा एक मुख्य साचे रहा तिमडा चिरा ने ता这个ते family या वासे जो तिमडा रे से 那么，比如说我去很多地方的时候，那么这些人就会摆放很整齐的。比如说一个盘中就是无色的哈达放在下面，放在下面以后就说上面就比如说10万或15万就摆整齐以后就做供养。那么这个就属于是摆放整齐，但很多人在很多人面前就这样卖弄做供养的。你是看着呢，听着，让人这个那个看好的，哥们比较人呢，哥们比较的。당 고르몬 비디오티 니메네 곰고 니메네 곰고티 다가 가르들 니메 코코즈가나 고르모디오티 스카르데면 니메 그리는 말이네 하트 머리kin lively 탁샤갔던 했던데 제 타르지들 때차가 성마 곰생디 티면데 때차 뭐냥 지금 말이나 그래 때리스 那么有些人做供养之时，供养的这个钱，那么这个钱就有些人就放在这个就是盘里，盘这个深的话就看不见哦，这别人看不见的放在这个平的这个盘里，这样的话别人看见真的时候听见以后，很多人都这样供养，很想笑的，看见又怎么样，不看见又怎么样？如果这种心态去供的话，就要卖弄做供养。哦呀，对，像路也话像过的那么呢，这个。像路也话买呢，我嘛的人个做么做些呢？像路也话像过呢，这是。因此，这个供养知识应该摆放整齐的。如果不整齐的话，那是很难圆满质量的。因此，这个供养知识应该摆放整齐而做供养。哦也对，这个就会拿每头是马东比几枚拿的每头的也话是也来就像的这个也。꼼수가 야라 미건을 말도 메토즘 비디오나 때 말아 지금 그 악식작색이들이 토토이다다가 지금 시즈이즈다 야라 비냐는 말인데는 무슨 안디 어떻게 춘치 마송에서 그 약화 샴건을 있어 比如说你供养一束花的话，那么这个花也应该就是很整齐的做供养给上师三宝，不应该这个花就包装以后好像是什么样的，那么这种状态去供养，那么就是不宜理的。因此，这个供养之事没有埋弄的心态，而摆放整齐做供养的。对。这个你们的人或者你们这个比较简单呢，你要人比个呢，你这么也会比个呢，这个你瞧到那人的，你有的人的，做比那人的，你们的，你比那人，真比人嘛的那么多，这样的嘛的是个。比如说这个供养这个应该是法人了，当中的艺人。那么这个供养之时，我们应该是很整齐的做供养，不应该颠倒，就是说倒着或者说东歪西歪的做供养，这样都不如法的。对呢，马上很新有，也话是也是什么的，也是目的的比个的是。应该此处也提到了要摆放整齐，把它作为所缘对境而做供养的。哦，也对。这个目的咱们写的，也是的，不是个的，这个目的一个的是。把它作为所缘而做供养的。哦，对。这个一季南看到啥子他们这他们说的，他你们这目的也是做个的是。
那么在所缘当中，天上地下把这个所有的供品以所缘而做供养的。哦，也对。出自他的命出自他没头这个独臂marmi tricep jalzi他他们这样的bigon res 人天的所有供品，比如说鲜花、熏香、酥油灯、香水或者是生锈等等，以此所缘而做供养。哦，也对。会呢，lagna zon jita ngusun jorwe chopa会呢metok sig yokach re metok sig marto meneri. Taga metok sig de lag ngusun joryo neri ne ta yara la mar konchula birkoneri ko na. Taga metok ta biba la tandi number tagbar ngusun ma serna tan ta ngomchu mason ke yara metok tambi. Te metok ta ngusun jori metok ta bi kavsa te sem ke taga omuktin ti yibda rang sem ke taga metok taga omuktin ti yibda rang sem ke hata mi chodzi taga metok ndo nga metok taga omuktin ti da metok sik masan ke metok mons yara chig namka ndo kond ke metok yara biyo sam taga metok ndo ga omuktin ti da tadan tarta jinda ta dukpi namka kon yara nanate biyo sam taga metok taga omuktin ti da taga mara marme ke te namka kon yara biyo sam taga metok taga omuktin ti da tricep yar namka kon te tan tarta vision jarzi namka kon te yara biyo samje timda gonere sem go gum go wese 比如说自己实际拥有的是只有一束花，那么这束花在供养之时，应该以洁净清净的方式，而没有吝啬的心，没有买弄的心态，而是摆放整齐或做供养的。那么供养以此供养给这上师三宝做供养的。那么供养之时，心中就以所缘这束花为所缘而供养之时，同样可以观想，就是说满虚空的花。就是做供养，同样以这个花为所缘，而就是说满虚空的熏香做供养，同样也可以有一束花作为所缘的这个对境，以满虚空的酥油灯做供养，同样以一束花作为所缘的对境，而以满虚空香水做供养，同样以一束花作为所缘的对境呢，可以满虚空的这个生锈做供养，以此这个心去所缘，而且满虚空就观想而做供养的。哦，也对。terta yaram biyo sam sem ko tundu yara mukpa tundu yikon re sem la mo zon na te tirse gon re at rang mukpa tundu tada yaram chok gon re si 总之就是心所缘物以后以幻化无数而做供养的。哦也对这个 jalmi de kantan yeln kar 这个gangara wa taga jastit danta trahi taga jet taga dorji lhamu chidula sope lakarta romu chapre shanchip sangwa kandu zambun chotinga jisin rovar tritata birgoneris 同样可以无量宫地方好宅金堂人王七宝八吉祥辉16金刚天女等轻歌曼舞弹奏特有的乐器，将天上地下琳琅满目的一切人天供品，以追随普贤菩萨的幻变供养方式而做供养。哦，对，这个对呀，人个我们的没读多嘛是你嘛呢？没读这个我们的有的这个人没看，但人没看是个嘛？真的是个那的梦是的。ja ton chum bum shiva ton shir yara yu samda da mugda de yara chobatan de yelmkar azinata kwan de timda sinre na te uchega timda yara chi ja ton chum bum mons yara sem go trda de na te birgonri
这个更加热哇，这真的。他听着这个的样，家东成本，是吧？东西也是三个有，什么目的的，也是美国的这些。那么，虽然你实际拥有的财物只有一束花，那么所缘物只有一束花，那么同时呢，你可以供养一幻，供养无量供。无量供不是一个，是百千万亿的一幻做供养的。同样的地方好在也是百千万亿的一幻做供养的。经堂也同样的，就是百千万亿的一幻可以做供养的。我也得更加的，这个家真难等，这个无量无际。这个单车，这个骷髅，这个怎么龙波，马儿怎么这个呢？这家当吃么是值得的，没有什么，这种没法一个呢这些。同样的人王七宝可以就是说，如意宝、金能宝。或者说天女宝、大乘宝、大香宝等等，就是说也可以用百千万亿的，就是无数亿幻做供养的。也对着这个我都当江城当，他这个东格尔当、华为当、塞尔尼当、文巴这个没同的他们这的也是这个在大节对着也是，家东吃木子能先个知道的也是没有什么没个那这些。同样的，就是八吉祥会也是说宝山或者鱼或者是等等，就是百千万亿的，就是说无数无量的亿幻做供养的。对，我多见他们这个的，乐当、干当，这个没多嘛当，都比嘛当，弄死嘛当，之前嘛当，家子嘛当，他他们都那也是。dorji lamu chichik to yara chigi yang jar tong chembum shiva tong shirma有什么样的美国的人生？那么同样的16金刚天女可以也是西女、蛮女、歌女、舞女、花女、香女、等女和图像女等等，也是百千万亿的无数无量的亿幻可以做供养的。也对，上去生活更多上不就比几十着娃子，这个的人生。就是追随普贤菩萨的亿幻供养的方式而来做供养的。对，上去生活更多上不就比几十着娃生的就当多呢，这个人间面是干的的，他更多上不就比真生的就的，他定是的是。所谓的追随普贤菩萨亿幻供养的方式来做供养，就说这个供养是无法定量的，以此来做供养，就称之为是追随普贤菩萨亿幻供养的方式来做供养。也对，这样想起生活，更多上不等人间特例，当人个突干的我是看到，门这吧，西吧家东。三级级上正面比得当年不得住的，他这是也是处理更多上不，那么这生都觉得，处比几十多万生都觉得么子，更多上不处把生都觉得么子这些。也就是说，凭借普贤菩萨的等次力，自己的心间放射出同于百千俱智无量佛刹成无颜绿色的光芒，那么每一个光芒又浮现出一尊与前面相同的普贤菩萨，以此方式去做供养，就称之为是追随普贤菩萨亿幻供养的方式来做供养。也对，我这里这上学生活更多上不人对吧？这这个图干呢，俺当这个我这里样。要他那西瓦家东上级级这个人这个咱们这的当年不得我这的做，第一这样跟着上不只把说正没把三级没接把玩的做，第二个人讲话的没变确实就那么着三级没接把，学习讲了这当接把烂缺把呢，不把跟着上不确比正方是学完生的就定不是的这个。
每一个光段有化现出一尊和前面相同的普贤菩萨，他们每一位的心间，那么刚才同样每一尊的心间呢，刚才所选的就是说，同样放射出就是百千具足无量佛尘刹无缘如色的光芒，如是而放射出与前面一样的光芒。而且光段有幻化出无数不可思议的普贤菩萨，他们每一尊都可以不可思议的无量无数的供品供养十方佛及佛子。那么这样做就称之为所谓的普贤云供，应该是这样去就称呼的。哦呀，对，点着吧，人个路接触的这点本身，我们一直单纯的能真确比下点本，是不管的人。这样尽己所能的一换供养的同时，念诵下文，陈设供品一换定，贡献奉献贤幼物，以此方式而做供养。哦呀，对，这个看着这个养老等吧，个是这个理想个等你的，number 之类生产路，你看一的这里单纯的那这里确比下点本了些，他的下个。年听到是那下个本地的习的，你养老的下个本地的习参与人啦，你养老的吧的那个年度的，这个下个本地的习的参与的嘞，这个下个本地的习的参与开始，但你们是个那的，为那出版比如养老习的，我们反正就有关的这些。那么之前就是说。是无生化为金刹成无量无边而作地理，同样的陈设供品亦幻定，贡献奉献先优物。那么以此方式在临地的法规化地理10万遍的时候，就要念诵这个七支供的这个颂词。那么颂词而地理10万遍的，那么同样的这个供养之知识，那么以此诵词的方式所缘而做供养的。哦呀，对，但多那你出版比如搞是你这个的，他们那工人，他的拉米那这个搞是那的，他们那人个拉嘛家那就搞是的，这个是个从特定个等就搞是的，这个他确实吃的是往就搞是的。等于出版工人是。那么此等供养，在修上师瑜伽时也应该这样去供养。不光是上师瑜伽，那么就是夜见上师知识也应该是这样，或者是见三所仪式也应该这样，或者说听法的时候，或者说求窍诀的时候，或者受灌顶的时候，都应该以此方式而做供养。对，因为前边真做把进步过呢，对，没时间玩的，都是个单把个吃。但得到习惯是养当的那点，却把他们这个当的是。尤其大圆满法成熟灌顶、解脱窍诀、修持这个就是窍诀知识，更应该以此方式做供养的。他们这样的人家穷的他说，他们这样的拉玛人不去关注这个做把进步，一些拉玛个往都送。这个日比扎王个王都送，这个地他做的拉玛人不去个等着送的，呀，别人你一些拉玛个日比扎王个个人呢，他空咁的呢，满着是有的接送，这个空啊，也人吃吧去，等着去送的些。那么以前我小的时候，喇嘛仁波切大恩者就是大圆僧会觉系妙尼灌顶。那么灌顶之时，那么此时就说我今天我要赐予大圆僧会觉系妙尼灌顶，我那里有个曼扎，把此曼扎供养给我，这样交接我。会的，对不对？我这个会的，喇嘛仁波切的，我这轻松些的，对样给贴不正啊呢，喇嘛仁波切个真讲个。但我们也考上现在的，日嘛呢，拉玛人不去日么个特人的，这个拉玛人不去个实际呢，眼通，这个拉玛人不去的，咱们记载的，俺去的人都那，轻松些的，轻松些，这个轻松些的，你满人着的呢，但看着。比国内嘛是几么的，这个满人的、大干的比的，我参问的人的，
세상 비디오들이 점상식 런거 파르근자들이 되게 그 팔라 다르간 팽카이 ngot사진데 그 팔라 만든 비카이데 ngot사진데 마스터 맥상카이 팀단 초바 팀다 요즘 비 마더스 比如说，我跟喇嘛仁波切当然这是一家人。那么就是之前也讲解过，就是小的时候跟喇嘛仁波切睡在喇嘛仁波切的怀里，跟喇嘛仁波切一个碗喝茶，这一个碗吃饭，就这样做一家人。那么就是当时的话，比如说喇嘛仁波切讲法知识，根本就是没有就是想过要供养，那么就是供养哈达会供养门扎的。就算供养的话，有些害羞的，因为这个父亲把喇嘛仁波切当做自己的父亲，自己是儿子，儿子给这个父亲供养哈达会供养门扎的话，有些害羞，因此这个就是这样没有供养过的。听得那去吧，因是嘛这样嘛，喇嘛仁波切个去起么说呢？达卡嘛是切着的嘛的，达卡。체령사 니에게스 지랑지 야람 쳐서 니에게면 쳤지 덤지스라 던데 니다 톰지 다지 치친 데치 맥삼게 달간데 팀데 체린 좀 마더세 那么喇嘛仁波切讲法知识从来不带哈达，也不做供养的，因为这个哈达带从家里带的，供养也是供养给家里的，最后回也是回到家里的，因此这个从来不带哈达的。팀데这的我嘛마히니스 다티디 논트팀도 취 마히네지 마또 뭐마리 점선이 나블라마리 라마이 남시 저한테 조치가 담바 선거는 ರಂ그 참그 다까지 나티 야람비나 ರಂ그 소소 드바 정시 산지 메차바즈 조요 타르스탄 그거 마히 선득게 되면다 제가 이 마더스 那么此是无知所致的，就是很大的错误，不懂得法所致的。就算是家人，也是上师。上师赐予的是传输观点和解脱教诀，就是家人的话，也应该带上哈达，应该做供养的。那么没有去供养，就是无知的。是，做事这把用马头是这个，全上去的。就是当做一家人没有做供，没有供这个哈达的话，那么就说极致紧张，无法做到的。对，对呢，这个艾利的拉马仁波切呢，像全上一代的罗日子的课这个但是全上一罗日子的课这个但是的呢，这个艾利仁波切可能吧，对他说这个你们这个没同志们这个你们这。답축 메통자 고님근 메통자면자 디타소 다나리네 요 마다르네 되게 지 사토나 스티오는 그 메토 시데 트스케르케 야과즈 야크 손살디긴 디 트스케르케 메토가 야크 손살디긴 라마르보치게 니마 던제티 디 메토다 자다데 데 초고선 니마 던제티 디比如说喇嘛仁波切和长盖仁波切，那么就是一家人，就是40多年就是待在一起的。那么当时的话就说供养就是花，跟现在就是说这样很多的没有，哈达也是没有的。但是只要长盖仁波提到就是说山上长的这个花很好看，只是喇嘛仁波切哪怕是6、7点当中都会。都会寻觅以后就是寻觅以后寻找以后6、7天当中寻找以后就是会供养给长盖仁波切的。哦呀，dimda，那么仁波切演单的，但是而且跟dimda这个地他说dimda有单嘛，dimda这个在那没多一块，人家有那人家，这个这从个那个西黑的dim一块就是的，那么仁波切个dim是allen，大的。刚呢，那地方大大冷地的，就是有但是。比如说以前的话，这样的盒子是很少的。如果一个盒子之上有个很好看的这个花的话，只要长盖仁波切提到，就这个花很好看，这是喇嘛仁波切是尽力会寻到这样种盒子，会就是说尽力去寻觅，或去供养给长盖仁波切的。对不对？这个히rdam ronsa 히rdam 동아진나 지 히rdam 화 덤덤 전데 데 캄참 전데 팀다지 원바 거스탄데 팀다 옆에 히rdam 동아지였나
단데 트게 메토 샴사 고고 손데 데 라마람 부치게 사람 잡다데 트게 감다나 디나 쳄르고 메토 샴사 든든 자그 다른 레지 同样的，这个玻璃瓶子空的瓶子，而佯装就是形状很好看的，比如说是下面是圆的，口是尖的，如同宝瓶的形式。喇嘛仁波切就把这个清洗干净以后，倒上水，就是插上花，供养给长盖仁波切的。띠임다 옛날에 그 어쭈 나가 못 뜻인다 때리에서 야고 미는 모르는지가 띠마 호르건데 시그니 잔지요 따르는 시그니 잔지요 칼립잖아 시그니 연스 그 트르카리는 부책도 단디면 시그니 약와서 느껴나 요티 손들이 라마름 부책이 아또 모르는데 몰라나 kana yenda si yo tar kar timda yentar daga tapsan ti ngornam ta lon chardigne nang ngornam ta shirgi yita daga sema yida tina ndi saig si yige za ton ji payun chan yodu ta jan to tida de tipterkari kamdana jagat daga ndi zanab shi yodi te khor ke yakheta son nana sai yod kapshi tundrsi真在个但是，那么以前就是有小河的这个擦脸油，擦脸油的这个面上就有两只鸟。长盖仁波切哦，这个鸟很好看，这是喇嘛仁波切就尽力去找，找了很久，这个最后就找了，找到以后就是把这个擦拭干净以后，那么里面就放那个吃的这个就是腹藏的那个粥鱼，就是蒸备的这个粥。那么裹好以后就放在里面，放在里面以后就放在长盖仁波切的尊前，就这样供养做供养的。哦呀，对不对？这个我们现在拉玛仁波切个这个里根的那种国家中心的对不对？他这个这个里个土地就是他卡丹的些的国家中心的卡丹的也是的，这个这个里土地上面当然对不对？些的对不对？也人出吧，真正在得是。同样的，举以前长盖仁波知识就是说，所以是让。长盖仁波切愿意的，当长盖仁波切非常愿意的时候，继续就这样做，开玩笑，以此方式而做供养的。哦，对这样子，这这个的节气我这个嘛，对不这个在那西尼我觉得这个节气我嘛的，那么突然呢，这样子的问题。这个没到多嘛是难的，也个说的个呢，你嘛等着咱们等着的咋的没到的出结论的，这个这个。土基建的他，可能国家中间的呢，他的也是，当然的就是可能人的国家中间的对不对？下去，他这些人家常常的谈，我们的那么土基上的个做全部都是做就进来的，对的，别人个看上也买这个嘛的，那么是就是也是对不对？这是。那么虽然这个就是擦脸鱼的盒子上有两只鸟，虽然不是什么昂贵的财物，但是上师愿意的话，以此方式做供养。同样的一枝花，那么一枝花也就是只要上师愿意，那么就是6、7天当中寻觅以后做供养。同样有些时候玩笑以后能让上师欢喜的话，更加就把这个词句就庄严以后，让上师更加欢喜。那么虽然是家人，但是家人的话自己要圆满资量，尽按这样的话，应该以此方式而做供养的。哦，也对的，但说白了，其中的嘛，人个什么那不得吧？但那么土个机器对的，这是供养的物品不在于大小，而在于自己的心清不清净，主要是上师能不能欢喜愿意，以此方式而圆满资量。哦，对的，因为俺去拉玛仁波切关键性对人说吧，一路的对的，因的，都是，这个人。ndir git sarjib nanan zanenda ji turkari tuan jozi ndare lamaram bucha how the turkasi jigo nandak sin chatambe simatusu jinja how son的真是送给得是。喇嘛仁波切的安则就是以前供养就是这样一次方式做供养的，那么以后长盖仁波切没有住世，前段时间喇嘛仁波切住世期间，当看见长盖仁波切愿意的这些就是财务知识就说哎呀，如果长盖仁波切还在住世，以此方式的供养的话，能让他欢喜的，那么经常这样说。哦，对的，应的，这个马面的，这个打算个梅隆的，对的，这个也是比较的。这个俺就
这该的人不去打上个这个你不得特技的那样的我们hier cara gam的这个那的这个打上修是就要可能修是就那的对不对这个特技的那样的是修这的他说他听有这个人的讲不的哎听有这家吃人的시험 전부 다 선다나 예전에 zon지요. 나는 저는 좀 생각 근데 지금. 그냥 또 주제로 같은요. 실루 아니 실루이네 실리네. 어때 전부데. 난저때 좀 건드려 맞아. 삼 바와 가시나 팀즈 요는서 팀즈 라마람 붙이 얼른다. 저렇게 했던 저 쓰이다르지. 那么仁波切经常也供灯或者是供明镜的，尤其长干仁波切最宜及就是冰糖和石榴。那么这个石榴就很远的地方才能有，就是经常就是想办法，找到以后就会做供养的。팀자 인터 저 까리 좀 보지 그 다기 현덕의 시험 센터인 거 저거 지단디 짐보자 옛날에 그 자마 지제요네 그 착만 옛날에서 저 까리 팀자 지자리 시지네 팀자 요다르시 那么这个当时很不容易找到叫石榴，那么这个吃了以后既可以消化，那么就是消化就是食物可以消化，而且对这个血病也有好处，因此这个就是喇嘛仁波切经常就想办法供养给长干仁波切。对，这个我从地他说这个跟的那上的팀자这么等地咱们但那黑卡的地咱们太热西的热。 这是第他是这个啥就嘛的呢？但那什么介绍呢？大上人呢，大概这个啥活人做个，什么呢？讲我见的，对不对？这那么我小的时候，就长干仁波切都给我这个石榴当中的奇异或者一块冰糖。那么当时小的时候，那么就很好吃，很好吃。一吃以后，现今的话就是说经常吃这个石榴。对，他是对他说什么呢？介绍当然什么不是人那面的，没什么是这个没这个事。那么当时就认为很好吃，以后现今仍然就是认为很好吃，就是不好吃一点都不觉得。对不对？这是个人，对他说这么讲的，啊都这个人的逻辑可能呢，对这个多么你时间呢，按个当然的是。那么当时这个石榴在这个藏区是很少的，一年当中就是2个，那么呢就是说能食用的话，那么就是说是算是最好的了。对不对？这个人你多么你时间的逻辑可能对没有嘛？ tienen que tomar dentista de chesgun drillinda dentista con que taho chongchong de tienen que de ya si yo jin de timda yin dar 就是一年当中最多就是2个就是说，那么其中就是把这个搓一个穿以后，用这个勺子就再从其中就是掏出来以后，几粒以后就会是享用的。timda yin dar会等等的那么不这个嘛的。 사트 얼른 따고는 삼 바와 사찬 롱거트면 다만 지가 요단 말스 那么这个石榴在这个巴塘在有，因此这个除此之外，在这些长台地区都是没有的。 팀다 다티다즈 라마름 부치 모히에 다승된다 까나이나 홈막 차우던 말이 까나이나 다승된다 추착 차우던 까나이나 다승된다 젠덕 차우던 크고 차우던 이는 말이 디다즈 마트발롱 까나리스 那么当时的话很难找到，因为不像现在就是到处都有地址。那么现今不像现在般的到处就是车子都通行。那么同样的不像现在般的到处都有施主，就是因此这个当时很难找到。팀다 뭐마 팀다 옛날 그 저가리가 다선 그 시스템 그 도나 라마름보치 산 드니 para 감지 냐그롱 이다데 콘통 카 크로커 테 나가 코르마 모모테 인조 코르마 모조 조네스 那么仁波切为了这个长干仁波切就使用这个藏巴，那么就是走路背着背包，就是到甘孜、兴隆，经常去花园。对不对？这
quand on catende comme mon Dieu ta 다선 제창가 그런마인 뱅가 나쌈바사직 던tra 제창감제 같은 간조도 아또 괜찮겠어다 요 레스라 세카레 인데스 现今你们是我的弟子，为了这个我使用这个脏巴，就是让你们走路去干支，就是说这个磨脏巴的话，你们肯定说哎呀太累死了。디문다 알라 디문다 옛날에네 때에 그 뭐마 라마름부치 그 터신 터까리 메디타서 하우 디무즈 리티크네 야나 야케단데 나가모 터까리 름부치 리티타선데 데서 심비했다 옛나 꼼쪽 선본초 단데 터까리 투서 지네리 선던도 선거였다 던던다서 뭐마 다치 나서 소이나 다선 자인티게 선티긴 하우 그냥 쫄라마 지가 딘디미스 체선 라마름부치 치메 투 지인자 상카이터 다 노마 시 뇨안조에나서 라마름부치 지가 세르근다 치옴비탄디 지가 올레 야르티쇼트 그렇게 만나서가 미팅된데 팀된 비탄데 다 시가운데 야나 야케다 까나 뭐막 테르마인 사그 손데 팀다 손터스 因此，这个喇嘛仁波齐真是这样。喇嘛仁波齐后来就是见到这种，就是小的有这种的话，就会说：“哎呦，以前有一次方式，就是说能供养长干仁波齐的多么好啊，就供养给三宝，经常这样说。”那么我也是一样的。那么后来去汉地知识就说：“哦，那么以此，那么就给喇嘛能供养给喇嘛仁波齐多好，给喇嘛仁波齐供养一些大的佛像，就是不是很愿意的放在那里就会这样说的。当供养一些这个珠子小的珠子，就是哦，这个太殊胜了，肯定是福藏的，就是这样很欢喜的。팀다 옌터 팀다 얀치도는 다른 건 초바든 좀 비르고너리스 那么因此是这样去做的，因此自己也应该自己以此方式去做供养的。요야터 그걸 라마레는 비지가 회난dim즈가 시작금 좀 비지 마오나테 라미트가 손티 때야람 비디긴 비네타는 시작금가 묵틴디다데 랑크테 야람 초바 탐진데 메토고 두피 마르메 트치브자르지 자리 카운트한테 타기 타르jet다 jart나드 몽 지야르트데 라마람 비교 사마튼 초바 비고너리 파연단다 요너리스 哪怕是一个小盒子，只要上师愿意，你就应该以此小盒子作为供养的。那么供养知识，刚才所宣办的，以这个小盒子为所缘物而做供养。供养知识，鲜花、熏香、酥油灯、香水、生锈、无量宫、豪宅、金堂，或者是人王奇宝、八吉祥徽、石如金刚田女等等，就是说无量无数的衣环，应该做供养的。我这这拉马来人比这个大圣个会难点的这个。شغري نديمدا شق نديمدا غامز مينيماونا نده يارم بيتيكنا را چير سوندن ثانگيون چيگ تمانگيون تيمر سقوازي دد يار لامكم دناتين جونيان مار رينا بي كافسنا سما شيخ سما يقوا ييدا تگ يارم لامالم بينا لقنزلي انچد يقوا زينات رنگ صوزوزي تيمدا يونريس 虽然是一个小的盒子，那么在供养知识不应该上面有灰尘或污垢。那么同样在供养知识把这个污垢和灰尘擦拭干净以后，那么供养的时候手持的方式也应该恭敬的方式应该去做供养的。那对的，这卡斯肯定的对这个干什么的，那么这个对的呀，这各种特点比的他说的，我比空的那没个，这个的。 tawa chakam biga chigna da timda yidigin taga yara yakhwachi shama biya trichi zigdada di tamba jamsan danda chakam bidigin yara yakhwachi shama trichi yara biya trichi zigdada si 比如说，之前我在守这个新大宝福藏的这个灌顶，那么灌顶的供养知识呢，因为没有时间做供养，没有所做供养，就让这个就是说，那么逝者僧众去丹巴江称他们，让他们把三所一跟供养品，那么洁净或者清净，那么摆放整齐以后，就供养给此等上师。要求他们这样去做的。timda这那么呢，这个个人的呢的，这个一个人的呢的没错，这个。 这确实拉个zonde的塔卡这个提个提基的这个有了个拉米根的那啥的，也是也花是也那马来西。
因此，这个比如说供养之时，把这个佛像就放在怀这边这个左边的这个怀中，而佛经就放在右边的这个怀中。那么手就持给这个宝塔，宝塔用哈达就是包得紧紧的，就是用右手放在上师的桌上。那么这样的话是不恭敬的。때문에 되지. 내가 말을 걱정 뜻된 제가 떠나는 데 죽다데 야라 지금 저반다 약화지 미건으리는 내가 요로즈 그전 때는데 마키파 뭐만 옛날에지. 那么生于三所依，应该摆放成器以后去再供养给上师，不然的话以右手去供是不恭敬的这个行为，不应该这样去供的。呀，这人的这个그 자체 그 희나 이야기는 대체간 줘봐. 내가 줘봐는 비는데 줘반 비딘 빌린 비슷한 저때 약과지나 그런 거 속속 챙겨는 레스. 那么此等供养的方式，你们知道是很好的，因为你们也经常做供养。那么供养只是如理如法去做供养的话，能圆满很大的质量的。呀，팀다 우리네.在换的等于一个人全班彼此定的意思。因此，知过此等供养的方式，你们应该大众知，应该如理如法的方式应该知道。哦呀，他的希望的急嘛，他的那他的那个那点，他就是说，这些人嘛，人那的意思。那么懂得供养的方式以后就应该以此方式做供养的。我知道了，但是我就是很难做供养，或者不这种方式做供养不盈利的。哦呀，对。大家得人得难就过去。今天的法就讲到此。孙的他们这个是把你的童年，你别站那么放弃，这个难去完了出吧，这边错了就啊，就来一个。Om